12月22日报到12月22日晚，杨幂与刘恺威正式宣布离婚，两人结婚四年并育儿一女小糯米，最终还是选择了分道扬镳。杨幂在事业巅峰期时选择和刘恺威结婚让很多人意外，然而甜蜜的婚姻生活没维持多久就陆续有消息传出两人已离婚，两人的同框画面与社交互动也变得越来越少。日前有大号爆料称两人将官宣离婚，但是杨幂工作室出面否认了该消息，并表示很无聊。事过一天，杨幂与刘恺威却真的宣布了离婚消息，可以说是很打脸了。回顾杨幂、刘恺威感情之路，二人于2011年拍摄电视剧《如懿》期间因戏生情，2014年于巴厘岛完婚，同年6月1日，两人女儿小糯米出生。从恋爱到婚后几年，杨幂、刘恺威感情甜蜜，亦常于公开场合大方提及对方。然而近年，二人鲜少公开互动，坊间不时有二人离婚传闻发酵，但均被否认。2018年12月22日，杨幂、刘恺威正式宣布离婚。杨幂、刘恺威感情之路回顾。杨幂、刘恺威首次合作于电视剧《大唐女将樊梨花》。2011年上半年，杨幂与刘恺威再次合作，共同拍摄电视剧《如懿》，逐渐培养出感情。杨幂发专辑的首支 MV 更是邀来刘恺威当男主角，两人的恋爱传闻越传越盛。同年10月份，杨幂晒出两人照片调皮澄清，据说我们俩和刘恺威现在有了绯闻了，我们俩我又多了一个男朋友，各位真的行行好吧，这样下去我真的嫁不出去了呀。但是就2012年元旦前，有媒体拍到刘恺威夜宿杨幂相归的画面。2012年1月8日，两人正式公开恋情。据悉，二人真正在一起时间为2011年11月初。两人至此后高调秀恩爱，多次合体亮相，在网上甜蜜互动。此外，两人接连在电影《Hold 住爱》、电视剧《盛夏晚晴天》中以情侣档身份合作，戏中各种撒糖。2013年1月8日，闺蜜恋一周年之际，杨幂、刘恺威一同发文庆祝，爱意满满。2013年11月13日，二人晒出结婚对戒，公布将在第二年1月8日举行婚礼。2014年1月8日，杨幂、刘恺威在巴厘岛大婚，而此前两人已领取了结婚证书。同年1月19日，刘恺威证实杨幂已怀孕三个多月。同年6月1日，二人的女儿小糯米出生，两人在接受各种访问时也毫不避讳提到对方秀足恩爱。2015年两人结婚一周年，刘恺威晒照感慨，照片中二人甜蜜相拥，一起看绚烂烟花。两人多次在对方生日时发文互动庆生，刘恺威更是直呼杨幂大宝贝。2015年情人节时，刘恺威还晒出和女儿的牵手照炫耀幸福生活，杨幂则转发老公微博调侃她是在软磨硬泡之下才获女儿牵手福利。然而到了15年下半年10月左右，两人被多次传出离婚消息，工作人员均一一否认。11月18日，杨幂和刘恺威亲自辟谣。杨幂发文称，我们很好，谢谢关心，别闹啦。
随后刘恺威转发该微博，力称老婆，那些可笑的传言就别信了，好着呢。15年12月，两人澄清婚变消息后首度公开合体亮相机场。刘恺威全程紧搂杨幂肩膀，更不时抚摸后背，恩爱一如往常。但是此后两人离婚的消息并没有因此而减少，依然不时就被拿出来讨论。2016年1月，刘恺威某次采访中坦言，近期与老婆确实在一起的时间太少，但也表示自己和杨幂没问题。4月27日，面对持续层出不穷的离婚传闻，两人所属的嘉行影视公司在微博上公开发布声明，表示称针对杨幂、刘恺威夫妇的传言，他们已发函向造谣者追究法律责任。5月，网络流传截图显示，有金融圈人士称杨幂公司要挂牌上市，有券商对股东做尽职调查时发现了他是离婚的状态。消息随即再次被杨幂公司否认，离婚是谣言，一切以律师函为准。6月1日，女儿小糯米生日之际，杨幂赶回香港为女儿庆生，刘恺威前往机场接机，两人晒出同握女儿小手切蛋糕的照片为女儿庆生，画面温馨。刘恺威再次在接受采访时夸赞杨幂在生活中很温柔，称两人虽然工作忙，但仍然会抽空见面。他更表示拍完新剧后有所反思，要多陪家人。2017年1月8日，两人却毫无互动，也没有发文庆祝结婚纪念日。几天后，杨幂在被问到和刘恺威的婚姻问题，她透露两人每天都会打电话，至于双方都没表态庆祝纪念日，她则回应，我们有我们的方式，为什么要告诉大家。2月，有港媒报道，刘恺威与父母及女儿小糯米年初二吃饭，未见杨幂，问他太太是否返港过年也没答，网友们纷纷猜测家人未跟杨幂一起过年。随后刘恺威表示杨幂有返港，全家人一起度假了。3月，有网曝图显示杨幂、刘恺威齐现身参加女儿小糯米的亲子运动会，两人与女儿一同现身机场，一家三口难得的同框照片却并让网友认为是在摆拍做样子。17年5月，杨幂再度公开回应离婚传闻，她表示现在的状况非常好，谢谢大家。